大家好，我是电脑阿达。从去年年底开始我开始用 Vibe Coding 的方式来做一些我自己会用到的应用。那有些也会分享给网友来使用。像我的网站上面，那里面有一个叫贴图切割去背神器，用量就还蛮大的哦。它1个月可以用掉我快20块美金。老实讲，我有点想把它关掉，因为用量有点太大，那个也没有收益，然后也没有人赞助我。另外我要做一个笔记提醒 App， 跟前几天我刚做出来的 Gemini 即时翻译的 App。底下其实蛮多网友问说想要知道说这些 App 它的开发是怎么做的，它的流程是怎么样。那今天想说我就来分享一下我近期做的这几个应用跟 App 它的一个流程，跟我自己踩过的坑。不过要先讲一下，就是我是也很菜但是对于说想要做 AI 应用的人，可能还是有点帮助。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开始。首先我并不是什么经常开发 App 的开发者。如果你的经验跟我不一样，那一定是我菜的问题，以你为准。那第二我讲的那些经验都是当时候，就是可能是1-2个月前或半年前的事情。那现在的 AI 模型进步都很快，也许我当时所遇到的问题，现在都不是问题了。那首先如果你想要开发任何应用或 App 的话，第一个步骤就是说，你不要随便2句话丢给 AI 说，我想要做什么应用，比如说，我想要做个跟 Facebook 一样的应用，然后就丢给 AI 叫它去做出来。老实说，暂时绝对做不出来的。或者说你可能搞了半天到最后只是浪费 token 跟你的时间，做出来可能到最后只是有个皮的样子，内在根本就是不能用的。那你如果真的要做的话，那一开始跟 AI 讲清楚说你想要做什么功能的应用，或直接你就给他一个参考，比如说有一个网站长这样子，我想要做类似它的这些跟那些功能，你网址给他，然后请他详细的规划，然后顺便再延伸可能会用到的一些功能，然后叫他好好的写一份计划书。AI 一开始接到你命令的时候，应该就噼里啪啦写一大堆计划。那这个时候你也不要偷懒。像我之前最早在开发的时候，我就犯了这个问题。我想说，我想要做一个别人做出来的应用，我想，这个感觉起来很简单叫 AI 仿它就做出来都不行。你一定要先知道你的需求，你想要什么功能，然后再给他一个案例，这样子做出来的东西，提出来的计划书会比较能够实现。然后开始做的时候，要叫 AI 按照他自己写的计划书，一个一个边写边检查，叫他自己要先抓 bug， 不然你事后再抓那这是没完没了。这样子你才比较容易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你想要的东西。第二个就是说，你也不要想说一开始你就想复刻什么大型的那个服务，譬如说像人家做什么网拍、网购，感觉很赚，你给我仿一个虾皮好了。老实讲，那个难度太高你要做的话，一开始你要先从小应用开始来累积你的经验，不是 AI 的经验，因为 AI 原则上它都是照你讲的去做。如果你一开始就只是做梦跟画大饼，那做出来的东西当然也是长那个样子而已。这样子不管是 AI 做出来的计划书，或接下来你要做一些开发的流程，才会比较可行。这是一开始大家要先注意的。如果你这边就没做好的话，那后面其实都不用谈。那接下来谈一下我自己的开发阶段。那第一个阶段我是用 Manus。其实我已经快30年没有摸程式了。我那个时候在摸程式的时候是大专的时候吧。所以现在新的像 Cursor、Cloud Code 这类的 IDE老实说我完全都没摸过。那因为我那个时候我还在打命令行那些命令现在没有什么屁用了。因为早期如果你要用写程式的这些 AI 的话，其实你还是要有点程式底子。所以一开始我就是用 Manus， 因为 Manus它在当时应该算是最万能的 A 群类的一个应用。老实说，我觉得像龙虾、Hermes 这 A 群都有点沿着这个方向来发展。对我来说Manus 应该是第一个让我觉得说 AI 它不是只能聊天而已，而是它可以自己拆解任务、操作流程、交付成果的一个服务。所以你只要开需求给它 Manus， 它就能自己做。而且 Manus 它在做网站这种 Web UI 的应用老实说是相当方便的。它本身又可以带资料库，顺便帮你架起来。那网站也可以同时帮你架设。那做完的东西你还不用花时间研究怎么部署，你直接网址复制贴上就能够上线了，甚至还可以绑网址。所以它对初学者来说真是超简单。你像我老弟那个卖房子的网站我只是丢一些资料，然后叫 Manus 开发，后续都是我弟用对谈的方式慢慢改的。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那个网站，都是 Manus 做的。到后来Manus 1.6 开始出了一个叫 App 开发。在当时我那个 Gemini 的即时翻译就是参考我们网站里面一篇教学文来制作的，而且它打包出来的 APK 我安装完就直接可以用。但是呢，你这种 APK 是不能用的，因为它没办法上架。那 Manus 本身的它虽然有做一个，不管是 Google 4级也好，或 iOS 4级，它都有做一个上架流程的东西，但是我试过那个东西都不能用。
它本身的流程是有问题的。那我有跟官方反映，那 Manus 到现在也没处理，因为那个时候它就被 Meta 买了。我是觉得可能是因为有一些安全性的东西一定要绑开发者 ，iOS 就不要讲了，然后那个 Android 的话，自己本身还要编译，然后还要绑一些开发者资讯。再加上说，我那个时候已经开始在做功能更复杂的一个笔记提醒软体，非记不可。那个时候已经在 Manus 上烧了几万点，但是呢，不管是在 Manus 或是 AI Studio， 我都做不出一个能够正常运作的原型。就是它可以做出那个样子，它移到手机端的时候就没办法提醒，就是时间到它不会叫，所以那个东西是不能用的。那我就知道说，这个东西它的极限到了，我们应该换工具。后来我就开始转换到 Anti-Gravity 跟 Android Studio。接下来我们谈谈为什么我会用 Anti-Gravity 跟 Android Studio， 因为在当时Google 还很大方，你用这两个服务几乎不太会花到钱你只要买 AI Pro 的会员，因为它本身还带了 YouTube 的 Premium， 后来又加了个 6TB 的云端硬碟，它老实讲还蛮大方的。然后他在用这 AI 服务的时候额度比较高，所以在那个当下 Android Studio 你可以一直写，都没有什么额度限制。那 Anti-Gravity 也可以随便改，不过呢它到后期就开始有龙虾的时候，它就已经开始限缩流量了，然后动不动也开始限制。那甚至像之前不是 Opus 可以随便用，后来开2项也是被限制。那我的这个飞机不可就是使用 Android Studio 开发出来的。因为 Android Studio 它有一个模拟器，所以开发完之后，你可以在模拟器上跑看看它大概长什么样子。不过我在这边也要先讲 ，Android Studio 它模拟出来的结果我自己的经验大部分都是错的，不然就不能用的。比如说编辑完之后跑去模拟器跑，一直洗模拟器就闪退，但是呢我把它压 APK 出来，真的机器是能跑。另外Android Studio 内建的模型非常笨，它虽然没有讲说它什么模型，问它也不讲，但是呢他经常会卡在同一个问题，反复的无限回圈，然后一直道歉，然后一直跟人家说这一次一定可以搞定，这是最后一次，我用我的名誉发誓，但是他都搞不定。如果要搞定呢，你就变成要换模型。那个时候我是花钱用 Gemini 3 Pro 那种比较聪明一点模型，才能够突破某些进度，然后再继续切换。我有的时候为了搞一个进度呢，光写那个 App 呼叫 Gemini 3 Pro 的 API Key 的钱就超过2000块。那另外呢 ，Anti-Gravity 它除了也可以写 App， 但是它没办法模拟，但是它修一些网页端的那个程式是蛮方便的。后来像我一些东西我会部署到 GitHub 上去用，这个也是好用刚刚不是有讲说 Gemini 即时翻译，那个时候我用 Manus 压出来的 APK， 有网友跟我要，我也分享给他，他说这个很好用，看我要不要上架。那我就想说好，不然我来试试看那因为 Manus 刚刚讲过它做不出可以上架的格式，所以我后来的方法是说，我就叫 Manus 绘出原始码。我把这个原始码用到电脑解压缩，然后再用 Android Studio 跟 Anti-Gravity 去处理。但是那个时候就遇到很多问题了，他们都搞不定Java 的一堆依赖问题，只能一次次的叫 AI 修。那个好不容易修来修去花了1个礼拜，终于编辑出一个可以上架的 AAB 档，而且档案会非常大。你像我们正常的档案可能只有20-30 MB， 你压成 AAB 档，它可能是几百 MB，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他做出可以上传到 Play 4级的 AAB 档，他压出来的 APK 档在手机端是不能用的，就搞了半天为了搞上架的相容性，然后把这个 App 搞坏了，到最后还是回到原点。我手动上传到 Play 4级后台也被打枪，因为Play 4级它对一个千张金钥 Key Store 跟 Allo Key 的要求非常严格，我也不知道说到底哪边出问题，因为可能是一开始的原始码就已经不是 Android Studio 做的。所以那些东西都一直出错。那我问 AI 不管花钱或用内建的，他们也解决不了问题。到最后Gemini 翻译的软体写出来很简单，但是要搞上架难了100倍反正到最后这个专案就被我丢着另外我那个非机不可，也因为我忙后面也没维护。那网友提出一些 bug， 但是因为那个 app 是我自己在用，那 bug 也不影响我使用，我就一直没有什么动力想修它。后来我想要修的时候，发现我找不到我的原始版，今天找到在这台电脑里面，因为那个时候我是用这台笔电开发的。简单讲这种 IDE 对我们这种完全不会写程式的人来说还是有难度，而且它坑也很多那出问题的时候你也没那么好解决，那问 AI 也不一定会有答案。这是我写 App 的第2个阶段。那接下来我们谈到第3阶段，第3阶段就是现在这个阶段，一切都叫 Engine 搞定。其实就是说从刚刚放生那个阶段一直到这个阶段，中间有4个月完全没有想要写任何应用，因为我本来就没有什么应用类的需求，也没什么想要做的软体。大部分我常在用的东西呢，网络上都已经有人写好了，都是免费的。
那我是觉得没事情不要重复造轮子，因为很浪费时间。但是呢，这几个月我开始接触像 OpenCloud、Hermes， 也有弄 Cloud Core 跟 Codex 之后，我发现我前面那两个阶段并不是完全的无用功，而是让我知道说，原来我们问题卡在哪里。我的问题不是不会写程式而已，而是环境依赖、签章、上架、测试、维护这整套流程，对我们这种初学者来说，真的太麻烦、太难。但是呢，如果现在你想要做应用的话，你直接丢给这些 engine 它就会帮你搞定。像我早期去摸 Cloud， 也只是为了说把它套在另外一只龙虾上，让它去修我自己的龙虾。但是呢，大家也知道嘛，后来 Slopeak 就不给用了那不给用之后我就用 Cloud Code 去串 Tailgate 来当 engine， 一样继续修龙虾跟处理一些琐事。那开始处理琐事之后，我发现哇，它真的非常好用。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怎么把 Cloud Code 跟 Codex 变成万用 engine， 我再另外教。那他们拿来当 engine 来使用，老实说，他们是远胜于 Cloud Code 跟 Hermes 的。而且他们都可以用所有的 skill， 非常的强大。不过因为 Cloud 它本身很贵又限流，都是在万不得已的时候我才会去用它。那用这个开发应用呢，是怎么开始的呢？我的网站里面有一篇文章是用 ChatGPT 拍照来辨识名片，然后混入手机。我这样想说，这个流程理论上应该是可以做成 App 的。那如果做成 App 的话，那不就跟那种蒙恬还有什么叉叉名片网那种收费软体功能不是一样吗？只是我现在这个动作我必须开 ChatGPT 做，有点蠢而已。应该可以叫 Engine 来帮我做个 App 试看。我就丢一条指令，那这个指令我写在这里，然后他后来回答我，这个很容易做到。他也写了计划书出来，看起来可行。接下来我就叫他先设计界面 ，Cloud Core 后来不是有出的 Cloud Design， 就可以帮你做界面的。我就叫他做这个界面，做的还蛮漂亮的。好，没问题。我说你就直接开始做 App。结果大概是2次还是3次交互，他出版就做好了，就是这么简单。不过因为那一台是在 Mac Mini， 我没有装那个 Angel Studio， 他也没有虚拟机，所以他也没办法直接测试。他自己说他觉得是 OK 的，那我就叫他打包成一个 APK 档传给我测试，就传到 Tailgate 那给我测试。那我就这样子测了2个版本，竟然可以用。他那个时候 Max 的那个100块的那个连20%都没用到。接着呢，我就把那个原始码的目录我就交给 Codex。为什么不继续用 Cloud Code 做呢？因为老实讲，我已经把 Cloud Code 的 Max 退掉了。接下来打算只要用一个每个月$20那个就好了，就当修龙虾跟 Codex 用的。已经开始不打算继续用它当主力了，原因等一下讲。另外第二个原因就是说，因为我觉得Cloud Code 它已经搞得定，既然说我已经打算要转 Codex 了，那接下来的步骤应该让 Codex 来试试。那我就要求 Codex 用 Computer Use 的方式帮我去我的 Google Play 4级上架。当然这个动作你要自己先登录 Play 4级，后来改版改很多我中间大概5年没有登录，所以我上架非骑不可真的也是搞死我。我就想说这次交给 AI 去做，让他自己操作滑鼠，叫他依照原始码看完之后写一下说明，然后再叫他去帮我设计封面跟图示 icon。因为 Codex 它是可以调用 Image 2，就是现在画图最漂亮的那个，然后说你去帮我上架，结果他一次就搞定了，他直接就帮我上架完了。但是他卡在最后一个步骤就是一个隐私权网站的资讯，那个要我自己去搞，因为那个东西它不是免费的，有免费的服务如果大家需要的话，我会把那个东西留在那个连结那边，但是因为那个资料要自己填，所以 Codex 就留在那边。那我自己填完之后，我输入网址，按一下确定，它就快跑审核了，就是这么简单。那大家要注意Codex 它并不是绕过Play 4级后台，它是真的是用 Computer Use 去操作后台，因为它可以控制滑鼠嘛，然后去按照它的流程来填写资料，上传 AAB， 然后补素材，然后检查错误。因为这些对我们这种死菜鸟来讲真的是太难了。我最后只有确认像隐私权的政策网址，然后 App 说明有没有问题，然后看一下我提供截图素材，这些东西还是要人做，所以你不要幻想说全部都可以让 AI 来做。因为这个上架完之后，我就想说，那我之前一直搞不定依赖签证的 Gemini 翻译，搞不好也可以叫 Codex 或 Cloud Code 来修我就把当时改烂掉的原始码的路径压缩，然后传到我的 Mac Mini， 然后解压，然后叫 Codex 这个是我的原始码，叫他帮我找出问题，然后重新编译成 AAB 档，然后最好 Keystore Allockey 反正有问题的都帮我重做。结果也是2次交互，大概不到半小时1小时，他就搞定了，而且还直接送出审核。所以那个时候我在想说，在4个月前就有这种东西的话，我根本不用浪费那几天的生命，你知道，
全部都交给 AI 去处理就好了。然后审核2天之后 ，Gemini 那个反而先过了。我现在新写的名片辨识软体还没过，但是大家看到这个片上的时候，那个 App 应该已经通过了。到时候大家可以下来看看。我的那个 Gemini 翻译软体上架之后啊，开始有网友回报 bug 嘛，那我就把网友的问题复制下来，顺便截图，然后传给 Codex， 跟他说，你修一修。结果也是2次交互，他就修好了。他传 APK 档，全部都能用，真的太棒了。所以现在啊 ，Codex 他做出来的那个 Gemini 版本啊，不但没有 Manus 那个时候遗留下来的所有 bug， 反应速度还比之前那个版本快了5倍。我真是他妈的太满意了啊！所以啊，整个流程下来，我学到最大教训就是啊，原始码、Keystore 版本号、隐私权政策、Plan Cancel 的那个设定，这些你都要固定备份。之后你去交给 AI 来修 bug 啊，才不会每次都从头再来，真的是太麻烦了。那之前啊，卡住的都不是单一的 bug， 而是那个 Enjoy 专案比较常见的一些连环问题，像是依赖版本、Gradle 跟 Enjoy SDK 的版本，还有它的签章，这些你听不懂都没关系。因为连我都搞不太懂，还有啊一些你一定要装到机器里面，实际上跑你才看得到的 UI 或语系的 bug， 这些都是我踩过的坑啊。Engine 呢，它强的不是说一次它就能知道答案，而是说它能够帮你把你原本完全搞不懂的一些问题修改、验证，然后再修改，然后把问题修到最小，把它修复到完成。我觉得现在的 Engine 啊，这点超方便，让你以前搞不懂的东西啊，它都帮你搞定，那你也可以叫它解释给你听。就等于是教学相长一个意思啊。那以上讲这么多啊，最后其实我要分享是有几点。第一个就是对我这种不是每天在写程式的一般人来讲啊，真正卡住哦，通常不是啊这一行程式怎么写，而是啊你这整个工程的一个流程、套件的版本冲突、Enjoy 的那个 SDK、Gradle 跟那个签证、上架规则，还有隐私权政策、测试 APK、Release AAB 档。Play 及后台那些错误，那传统的 IDE 啊，只会把错误丢给你看，那你还是要自己判断要怎么处理。那一次次的教 AI 去修，那个 IDE 的 AI 啊，像那个时候的 Gemini， 经常就是修好 A，B 就坏了，然后整天在那边道歉，浪费时间。那 Engine 的一个差异就是说，它可以自己读错误、查档案、改设定、重新编译，然后自己验证。我觉得这就是跟 IDE 界面差最多的部分。所以啊，如果你现在有想开发像网站应用，或写一般的网站的话，老实说，我还是觉得像 Manus 跟我前阵子刚推的 Guidework 这些做 Web UI 的服务或网站，他们还是很方便，因为啊，他们环境都帮你搭建好了，连网址都分享给你，你还可以自己去申请网址来绑定，超简单。你如果叫 Engine 来帮你写的话，你可能还要自己去申请空间啊，有的没有，还是相对麻烦的。但是如果你要写一些自用的程式的话，那老实说，我现在建议大家去用靠谱的 Engine。不管你要用龙虾或 Hermes 都可以，不过啊，你一定要用聪明的模型。我现在用下来，有钱你就用 OpenAI 的 GPT 5.5 或 Cloud， 没钱你就用 DeepSeek V4 或 V4 Flash。那我自己的经验像 Minimax 啊、Kimi 啊这些都可以处理一般的整理资料、摘要或简单的修改，但是要做一些大型专案或者是说在 App 的一些依赖、编译跟追踪错误上，老实说根本完全比不上像 Codex 或 Cloud Code 这种比较专业的大模型，更不要想本地端了。我已经讲过 N 次，不要整天在那边幻想本地端能帮你做什么。本地端能做的事情很少。你像我的笔电是5090的 Laptop， 显存有24GB， 那我用千问 3.6 的 27B， 上下文也只有 70K， 那20万的机器只能做到这样子。请问你一般人，你没有花个20-30万，你能做到什么东西？本地端真的不要想，你把那个钱省下来，去用好一点的模型，用 Copilot 老实说真的比较实际啊。那现在如果要推大型的 AI 的话，现在我个人会推 Codex， 因为它额度大方，正常人你只要用 Plus 方案就够用了，而且你还可以拿来养龙虾或做 Hermes。那 Cloud Code 呢，它虽然能力超强，但是呢用过都说干，因为它整天搞限流，时不时又降质，还莫名其妙会罚你钱。我就因为我不知道做了什么，我从原本的100块订阅，他给我罚了200块。我在猜我们网站有一篇文章，就是你做的工作里面有 Hermes 或者是 Open Cloud 的话，他就给你处罚。那所以我最近已经把那个 Cloud Code 的 Max 推掉，换成那个 Plus， 就反正也是20块美金的方案。老实说 Cloud Code 我用得很心累，这个莫名其妙被罚钱都不知道为什么。那现在我自己是用 OpenAI 每个月100块美金的那个方案来跑 Codex， 不管是当日常助理、写程式或处理大小事都非常够用。那最后讲到 Google 模型
一开始还不错用啊，但是我是觉得大家都有进步，它反而没在进步。它这几个月以来啊，我除了画图以外都没有在用了。那虽然说它 Google I/O 出新的模型，但是我看网络上的评价也没有很高啊。有机会我再用用看。那我自己是觉得说，像这个 AI 时代，大家都进步都很快，所以你也不一定我推荐什么你就用什么，或谁跟你说 Cloud Code 比较好用，你一定要用 Cloud Code。反正就谁好用，现在谁出新功能很强，那你就跳去用那个。我觉得你不需要用什么忠诚度。你像现在 Codex 还可以剪影片，还可以自己做影片，你信吗？就是真的是好好用。那以上就是我最近写程式的心得，分享给大家。在这一篇的最后，可能有人会问了，为什么阿达做 App 都没有做 iOS 版？那其实主要原因很现实，因为 iOS 的开发者账号一年要缴$100，那我做的呢，全部都是免费软体，我甚至连广告都没放。所以我如果做 iOS 的 App 的话，它是净赔的。那 Enjoy 呢，虽然一开始也是要$100，但是它一辈子都能用。那对我来说，当然性价比较高啊。所以以 iOS 来讲，我是觉得光维持上架资格这件事情就是亏本的。除非是我改天被雷打到，或者说大家愿意赞助我有一个 Buy My Coffee， 如果你喜欢的话，按一下。最后还有一点要跟大家分享，在 AI 时代，不管是任何人都做得出软体，或者是说很厉害的服务，做这些东西的门槛都变得很低。这样子造成什么后果呢？就是说你做得出一个你觉得超屌，能够改变时代，还是能赚大钱的应用，代表了别人也一定做得出来。所以我可以说在这个时代，你做的任何东西，它都没有所谓的技术护城河。你可能辛辛苦苦燃烧了一大堆 token， 跟你晚上不睡觉的时间做出一个服务，结果被大厂看到，有个厂商就反手开始模仿，或者说他就直接整合到他自己的平台，那你这个小公司可能就直接关门大吉。我是觉得大家不要整天幻想靠 AI 做 App 或服务就能赚大钱或变现。这个年代变化太快，大家要有这个认知。弄了半天，到底有没有赚到钱？还是跟我一样，只是单纯自嗨自爽？不知道会不会 AI 浪潮，大家搞了半天，结果只有 AI 大模型公司真的有赚到钱。像 Minimax 就靠着龙虾马上上市，市值甚至还一度超越百度，大家就不觉得非常魔幻？那你的身边有没有这种整天就跟你吹嘘说他一直在写 App， 然后觉得自己很厉害的那种人呢？如果有的话，欢迎大家一起来讨论，看看这波 AI 写程式到底是个浪潮，还是只是个单纯的兴趣，还是真正能够变现的一个东西。我是电脑王阿达，如果喜欢这段简单的分享，记得帮我按赞、订阅与开小铃铛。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